新年快乐！我要新年礼物。圣诞快乐！我要圣诞礼物。你今年几岁了？我今年17岁了。恭喜发财！恭喜发财，红包拿来。喜欢玩什么？最喜欢爸爸妈妈带我出去逛街了。你好可爱。是吗？你也好可爱哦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爱爱，你呢？讲个故事。从前有座山，山上有座庙，庙里有个老人。该睡觉了。这么早呀，我还想睡懒觉呢。醒醒！这么早呀，我还想睡懒觉呢。我漂亮吗？你好漂亮哦。唱首歌。小朋友，找到一个好朋友，送个礼物的时候，你是我的好朋友。看什么动画片呢？我最喜欢看《猫和老鼠》了。跳舞。